第一次去日本嫂子家做清洁，一进门我惊呆了，这也太脏了吧！还好我提前准备了这款吸脱一体的吸尘器，就这么轻轻一推，家里的地板立马就变得干干净净，比5星级酒店还要干净。虽然这个宝贝很好用，但我劝你先别急着买，因为我怕你错过我们818的巨大优惠。老板为了回馈粉丝，不仅1个包子钱就能带回家，还派1发8。但还有很多中国家庭不知道选吸尘器，只看这4点就够了。第一，一定要买功率大的，3、5千帕不要看，直接买15000帕以上超高功率的，这么多的头发都能瞬间吸进去，更别说地面上的灰尘垃圾了。第二，一定要买功能性多的，以前扫地拖地2遍的家务，现在只需1遍就能搞定。第三，一定要买噪音小的，3重降噪处理的，就算老婆在睡觉也不担心吵醒，完全不会打扰家人的日常生活。第四，一定要买赠品丰富的，康佳老板给大家送了多种吸头，无论是在家打扫角角落落，还是在车里清理缝隙，有了它都能轻松应对，用完滤芯水一冲就干净了，买一个用上10来年都不成问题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来直播间抢购吧。